连环三炮手。又攻又反守卦，左右连环穿守。横锤、马步勾锤、弓步炮锤，连环三炮手，左手握拳，以平拳横扫向后下方，同时右手握拳，以平拳横扫向前上方，身体向右转，左弓步变四平马。左手向滑打出勾拳，右拳收于右下方，身体再向左转成弓步，左手拉向左下后方执拳，同时右拳由下而上抛出炮锤。屈手臂，上马，冚手，挂锤，又攻又反手挂。右手炮锤放平，还于胸前，右脚迈前上马，成右弓步，左手执拳向前冚下，于右手前接拿，右拳提起，拳背向前打出挂锤，转身左手上弓步，右手左右连环穿手，身体向左转180度成左弓步，右手拳变掌，屈掌平于胸前左手之上，掌心向下，左拳变掌，掌心向下，从右掌底下向前方飙出，与肩同高，右脚迈前成右弓步，左脚蹬直，左手收掌，屈掌平于胸前右手之上，右掌从左掌底下飙向前方，与肩同高。